吃东西这个特点。啊，他家小孩嘛，一只手就能搂起来，然后另外一只手就是可以吃的。他妈一看苹果，最旺的是旁边孩子，就这么，然后你要边吃苹果边然后边吃边走，啊，然后就再出来，我就跑了，就这么吃，对吧？还是挺危险的啊，这是危险的。要是没弄好的话，那母亲会被打就死了。会啊，但一般来说就是我们非常确信，熊猫肯定会喜欢吃，肯定一吃东西就什么都不吃。搁哪？搁其他的住的里面，这万一我不让你们见识的时候，人家翻着就看。对。有没有翻？因为它这个砖就是这段，它抠不住。熊猫妈妈。他们这么高就爬不上。前面还有。你好。哎，你好。来，明年咱们去那边看熊猫。你就吹水了。刚才这里面的熊猫往下那上坡的刹不住，这边我养的，拿孩子的。